小高领的，穿搭质量超好，然后超刷毛，有没有看到？球鞋这样大衣外套，你会发现它其实就会变成是哇的时装周。冬天呢，就是要拥有一件小高领。小高领其实呢，它就是一个简单的单品。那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小高领不知道该怎么着讲，那我告诉你，它用外套来做一些不同的层次搭配。穿上外套呢，其实呢，它也会非常的好看。那外套到底要怎么选？可以选这种羊羔毛类似这样的方式。所有的外套就是一定要露出我们的小高领，它呢弹性非常的好，有没有看到？非常的舒服，质量超好，然后超刷毛，有没有看到？我这件呢是白色，它的版型也是非常的好看，然后呢它也是做落肩款式的小高领，非常保暖的裤子，然后随便就像轻轻松松扎一下就会哇。随身穿搭一定是一个每一个人想要拥有的 style。随身穿搭你可以用三元素的材质去做搭配，绒布、德绒、阔地纱毛、小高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点层次感。小高领呢，真的是一个时尚的单品。像球鞋这样大衣外套，你会发现它其实就会变成是哇时装周。这个呢，小高领比例呢完全刚刚好，围露